早上的7点钟，东西放好，我们马上就出发了。这个放后面了啊。嗯。好热呀！这里是我的心爱的钓具，我的爱犬，爱犬过来，过来，上！还不肯上，走。我的爱人，请上车，祝日子幸福吧，出发万方福啦！8点半，我们才上高速，折腾了半天。来，给大家秀一下，哎呀呀，我们广西的这个休息站啊，大吧，66，他不习惯。你在干嘛呀，小白？你的音乐吹口哨，笑死我了！新义农林，看到没？看到了没，兄弟们，看到没？我们现在老码头这里，老码头，然后从那里下去，刚走错路了，刚我们走到上面去了，没看到这个路口。看到了，看到了。到了，好像我们还是要坐船过去，东西太多麻烦，对面人蛮多的。这有一组是露营的，带了餐具。哎，你好。哎，好郁闷，被老板忽悠了。老板说一停车就可以钓鱼，然后吃住都在这儿。结果我们到了之后才发现，其实我们是要坐船到那里面去，而且地方也很小。那么钓位呢，它是差不多是70-80度，就是这么很陡很陡的，其实不太适合我们两个，因为我们两个要经常夜钓，还带了狗，然后又要坐船，因为我们东西很多很多，很散很散。所以现在我们在商量着，可能要再多花2个小时再去梅家湾。梅家湾那边是自己的民宅，就是不用再坐船。啊，这个没粮的老板啊！我们现在要走这样弯弯曲曲的山路，要走2个小时才能到达梅家湾，但是没有办法了，只能这样走了。哇哦！大家看到没有，绝壁。来，大家看一下，这就是我们要走的路，9曲18弯，对不对？先转一个大大的弯吧。哎呦呦呦呦呦，兄弟！哎呦呦，老板，你瞅瞅吧，你瞅瞅，啊，瞅瞅，过了这个桥，我就到贵州了。这是界桥，
我到贵州啦，我到贵州啦，我去贵州啦。胖姐，胖姐，我带你跨省了哇！哎，胖姐，我带你跨省旅游哇！出省了哇！出省了哇！下大雨了，自己路其实真的不太安全。桥，大家看到没有？终于绕到桥底了！天哪，这都有多高，老公？1.7米。刚看了一下，这个墩高有96米。大家说一根柱子可以让我修几栋房子了？6:50，然后我们下到了。新浴室边边上还不错哦，绿化做得很好，看没有？继续行驶4.8公里，前方有违章拍照，请系好安全带。我们现在又在下山，应该在天黑之前呢可以赶得到。即将向右前方行驶，向右前方。哦，看到水了。看到了，看到了，看到了！向右。哇哇哇！哦，拜拜拜拜，不怕啊！拜拜拜拜！哦，我只是说看到水了，我把我拜拜给吓着了。即将靠左前方行驶，靠左前方。有船，有缓坡。没有码头。梅家湾码头九里堡，哎，哪一家客栈你知道吗？还到了吗？他们自己都会打。到了，我终于到了，但是这里有四只狗，宝贝一下来就已经开始凶。连他有五条，连他有五条是吧？五条狗，好了，不打架。小白木啊，我的娘啊！但是这里的环境还不错，就是比那个老码头那里要好很多。然后下面我看到有很多很多是平地来的，我下面看一下。今天就坐这里吗？对吧？好，我现在看了一下，我是不是现在差可以开车下去的？你可以下去。有地方掉头的吗？可以开去吗？下面。我先去看一下。先去码头看一下，然后再吃饭先。哪里？这里吗？它就是这个下面是吧？一直往下走就到水边了。我觉得这里还可以啊，水面也很宽啊，下面也有钓友在钓鱼。这平缓的地方，看到了，下面有一个凸出去的角，那这边就是钓位了。来，进来看看，老公。看，这老板是一个年轻帅哥，然后听说是我云姐来了，你看吃这么好，太好了，这个地方非常非常好，明天白天给你们看一下啊，以后要来的话就来这里。来，欢迎云姐，然后来我们梅家湾做客。啊，这边的话，万峰湖是一个野钓天堂哦，我们钓鱼人的野钓天堂。欢迎大家来梅家湾。对，欢迎我们的这个。大家来到我们的梅家湾做客。明儿见了，我得好好吃一顿，然后你们明天就能看到我的钓鱼视频了，拜拜。争取钓大鱼。不要3条，要3000条。